大家好啊！今天我跟大家分享擦后腿哈，分享擦后腿。这是牛的，把它剥掉。这是牦牛哈，这是牦牛，好嫩的，吃的很好吃的。这个是比较瘦肉，这种瘦肉一般就是打肉年啊，这些很好，打肉年打在肉年很有弹性的。这个擦眼睛就对着那个关节很擦的哈。手啊，一般搞的吃广东人就搞来包姜醋啊，哈，还有老中月子啊，还有这个有的人也是搞来煲汤、花生米啊这些啊，莲藕啊什么煲汤都挺好的。就是一般都是要把那些血啊那些筋啊把它剥得掉的。这个是大骨，大骨也要擦点肉。这个呢就是一般就是中年人啊跟孕妇啊煲汤就是比较好的，这里面很多补水。好，再把它切开，把它切开，这里面一定要那个芽子啊，那个芽子不能吃的，要把它丢了。再把它切开，你看那个。